Hello.很棒吗？今天眼睛亮晶晶的，太神奇了！我今天眼睛亮晶晶的，我以后决定就这样视角，我觉得这样很棒，我要拍下来。这个视角很棒。好，记录一下，这样我以后就这样弄啊。我吃特效了，特效杀手。打不起，打不起。真的可以啊，当你孤单寂寞觉得冷的时候，就跟他聊聊天，他会回复你。等一下，昨天有啊，昨天有啊。我今天特别美吗？怎么大家一进来都说我很美，这么感人？这个视角我喜欢。因为我不是跟麻油出去啊，我们是樱花小队，樱花小队出去，我们是 UNI 萨圈雅。我们是 UNI 萨圈雅， UNI 萨圈雅，对，我知道啊，我知道，我等一下再讲。谢谢空白，你好棒哦。对，我们是 UNI 萨圈雅，萨圈雅很好吃，好不好？又便宜又好吃。我是布丁先生。Bell Flower 的成员们都叫我布丁先生。因为萨圈雅很便宜又好吃，而且又可以待很久。没有没有，我其实没有吃过很多，而且它不限时间。就我们没有没有，我这次有还钱，我还了，但是我还是欠成员钱，因为他昨天没有去萨圈雅。来讲述一下，描述一下，描述一下昨天的，昨天在干嘛？昨天布丁先生呢，早上先去帮 Bellflower 的组员代班，代位，我没有要教你啊，代班，对，我昨天去代班一下。然后代班完再练萨库拉，然后练完之后呢，我就跟萨库拉小队去 UNI 萨圈雅去吃萨圈雅。哎，我发现我一直动来动去，不行，我今天不能动来动去，不告诉你。不是啦，只是刚好而已。我不要，你是杨杰，杨杰你好棒哦，你变成图案了，嗯，好难哦。哎，我今天为什么那么好看呢？我怎么这么好看？什么顶啊？你好聪明。等一下，我拿一下，书有点远啊。
没有啊，没有吧，没有特效，没有特效。哎，好像有一点点。谢谢。对啊，夏轩雅很棒吧？要哪一本？这本比较厚好了。啊。对不起。可是我最近没有变瘦啊，我到底有没有开特效？有吗？我也是很会顶书的，好不好？其实它有点滑，顶书，什么赵又廷好帅？干嘛突然讲那个？我好像其实也没有开。这样应该没有吧？不要，我这里没有磁海，而且那个很重。嘿，企鹅送的，嗨，不是，是因为我平常直播的时候会一直动来动去，所以我就要让自己不要一直动来动去。但其实我还是会一直动来动去，而且我的书也在抖。很不舒服哎、欸，没关系。对，我们可以跟苏西啊，我有头发乱掉，我们可以跟苏西断东西。我平衡感很好，你知道吗？我平衡感很好，没有，我看一下，换一本。他只会写我的名字啊，不过换一本好了。没关系，这本一定没有。耶、yeah, ，这本是空白的，没有写名字，很棒。而且这本比较轻，没有我们没有联络簿啊。英文黄金三角。什么啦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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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什么东西？什么？我现在就是考前已经呈现气饱，我已经要气饱，你知道吗？就是数学就已经先这样了，赶快拼其他科。什么啦？哦，这个是不是空白的？哦，是的呢，他的本文只剩几天啦，数学也救不起来了。谢谢本文，是我带你去流浪，气饱。其实我觉得我可以顶到下播啦。对啊，已经没救，那就先救其他科吧。所谓的气饱，哎，我们公民课有教哎。等一下，我找一下。可是我还没教排列组合，我没有放弃，只是先有多的时间再来看数学，没有就先放旁边。啊，算了，我找不到。对不起，哎，不是我，哇，我的书一直掉。不是啊，我上次明明有穿这件，你们好奇怪哦。我今天有拍照啊，你们要看吗？只是我还没修好图。它有两种版本，就是一种是这个，一个是原本原相机拍的这样，然后在原相机调亮就会变成这样，很好看呢。对，第二张才亮，不过有一个拍得很好，就是，等一下哦，没有，我
我要给你看差别，就是因为那个是有点太亮了。有差的是，这个是原相机，然后这是原相机调亮，有一种很鲜的感觉。然后我这个字是怪怪的，这个是原相机，这个是原相机调亮，很厉害吧？不用动修图软体，它就自己变漂亮了。哎呦，后面没有。对，膝盖痛啊！你们喜欢原本的、哦，可是原本的有点黑哎。对啊，你不觉得很强吗？原相机可以拍成这样，它那个色调这么厉害。不是那个，是我也不知道为什么会摆这个 pose。不是，哎呦，为什么会滑到这张？很好笑哎。原本找不到。哦，在这里。对，头上是一本书，原本是这样子，调亮后就变这样。没有，你让我有想法，就是，可是放大看，你就会发现很好笑。这好像在祈求什么？提供杯啊！还有这个是在做什么？深呼吸，吐气。戏剧冷色滤镜，好，我记下来。我是想说，像这个啊，因为这个调亮之后它没有调好，然后这边是过曝，所以我想说，如果是这种，我就po原本的。然后像刚另外一个天空有保留到的，就可以po。然后我打算po的是这个，我觉得这样很可爱吗？对不起，我的书掉，我们的挑战结束，耶、yeah!！没有，什么？没有。No. 没有，因为那是一家餐厅的楼，它一家餐厅，它就有一个楼梯，然后到楼上一个房子，可是到楼上那个房子就是空地啊，所以也不会有人去那个顶楼。没有，我刚刚什么都没说，我刚刚只是顶着，我也没有说掉了会怎样，是不是？我的头是蛮平的啦，我想要po这张，这样有点可爱。我在看松鼠，刚好旁边有松鼠。好啦，其实不是那个时候。我刚刚明明什么都没说。别啊，呵呵，等一下啦，休息一下，进广告咯。没有，那张是在观察松鼠。观察松鼠，松鼠是什么 pose？ 不行，我不要再做奇怪表啊！对不起，我又吃了特效。好啦，晚一点啦。哎呦，那到底是什么啊？那到底是怎么用的？这本太薄了，很容易滑掉啦。这个很容易滑掉，你懂吗？它太滑了，它会一直这样滑。我再拿重一点。这个好一点，可是我就没有磁海嘛，而且磁海太重了。这样可以，这样我觉得还行。可以。好，我要来讲了，我要来讲正题了。就是啊，我昨天吃完 UNI 萨圈雅之后，然后我们就去练习。我们就继续练习，晚上再练习，然后再回家。
不会，没有，这次也一样没有那个，这次也一样没有，没有惩罚，害我都不敢乱动。就是早上是有老师，晚上是自主练习。那不错耶 ，Ben。我这里就没有中的书嘛，就只有这个。这个行，我觉得可以，我觉得可以，还好啦。凌晨没有，凌晨要睡觉。好的，我要来讲了，就是我之前没有多久，昨天，然后昨天过得太充实，然后我都已经觉得好像过了很久了，没有零食，尴尬。谢谢空白，它快掉了。对啊，等一下让我盯到抽筋怎么办？虽然我没有抽过筋哎，我没有抽过筋，我不知道抽筋什么感觉。哈，我没有抽筋过，我好棒哦！我好厉害哦！然后，对大家敬请期待。最近颇忙，很痛。对，我没有抽筋过。那我要来喝水，看我喝水会不会掉。我不要玩这个游戏了，这个好难玩哦，我不喜欢。我不玩了，我不玩了。到底是谁说叫我顶输的、啊？很累耶。好啦，我等下唱弄弄弄啦，等一下啦。不要急，你才任性嘞。早安，国树。早安。好了，我刚刚讲到一半，好，等一下再进处罚。早安，怎么自己开局？好像是你，谢谢国叔叔，嗨，不要，我不知道啊，我只是，就是我们平常。就是进公司见，就是一整天见到大家，就是不管是那个成员还是工作人员，都是早安。就算是晚上，还是要说早安。怎么啦？我没有傲娇啊。对啊，背景音乐是那个《The Lion Sleeps Tonight》。狮子王的里面的一首歌很好听哦，是不是被吸引了呢？什么唱喵喵？有啊，我很感动。大家我最近收到很多的称赞，我非常的开心。不是，那是台语，你假爸不？不是，本来这就是规，这是我们的规矩。就是也不知道什么时候养成的，好像从一开始，最刚开始就一直是这样。就是，呵呵，谢谢小猪，谢谢超哥送的乐福。我刚刚讲什么，我又忘记了，我又讲到一半。我刚刚说我前几天去 Bellflower 代班。哦，代班。对对对，是从以前到现在一直以来都是这样，就是已经变成一个习惯了。对，好的，对，代班，然后有，我觉得 Bellflower 是有感觉到不太一样。首先呢，就是因为我去代班嘛，然后他们那个时候在。就是练舞的时候，因为那时候我之前就是
在 Sakura 的时候就已经练过了，然后我不要再懒惰了，练过了，所以就是我一直想到，我一直讲一些奇怪的语助词，我就很想笑。好，学过了，我就教导他们。就假如说他们问说，这个地方头要看吗？我就会回答，对。然后就是大家，哦，不要哦，我刚讲了，然后跟就是不行，不能讲，就是商业机密，不可泄露。然后他们说不，我是布丁先生。我是布丁先生。没有，只是因为我有学过了，所以才会就是才有讲，才知道，不然就是因为啊，不要再讲了，不是，反正他们就是说我是布丁先生，然后他们说哦，布丁先生说右边就是右边。就是 Bellflower 的大家都叫我 Pudding 先生，他们都叫我 Pudding 先生，进击成老师。可是我学舞很慢，我是苦读型的，就是如果是以念书来讲，我是苦读型的，我没有天赋。谢谢 Ben， 因为我学舞不快，我记舞没有很快，有点慢。之前舞蹈老师有说我记舞有点慢，但是我是苦读型的，我是苦练，就是一直练才会记得起来，但也不用练很多次啊，就是练个几次大家就可以记起来。但是就是有的时候可能一开始大家就是第一次学的时候，大家可能有些人就像易云啊，他很快就学起来了，就老师教完他就会了。然后我今天就在他旁边，我就一直问他，因为我一直忘记。对，我是苦练型的，我不是天才，我没有就是记忆力那么快，我很记忆力很弱，记舞步不快，需要多练习才会。没有啦，但是刚好，因为刚好站同一个位置。什么苦手？谁可以跟我匹敌？大家都可以啊。没有，应该是没有，没有。我只是代班一下而已，不是长久的代班，只是去几天几次，两次而已。对，谢谢大家。然后我发现我跳舞是真的有进步啦，不是我在说，不是，就是除了自己觉得，也有收到老师还有成员们的认可，很快乐开心。什么扭肩膀？是真的有进步啦，真的有。有啦，谢谢阿米，就是变得比较能够融入，没有，我不是跳那首，融入那个音乐里面，然后多加了一些自己的东西进去，然后舞蹈动作更大了。我知道，我不能讲太多，不然我等下不小心讲出什么，你就完蛋。所以不要套我话了。No， 我没那么笨好吗？不好套话的哟。什么啦？不要套话。不是，不要套话，我不知道，我不知道我会讲出什么嘛，所以不要套话，不要讲，停 ，stop， 认真听我讲话，我怕我等下讲一讲，突然讲出什么不能讲的事情，我就尴尬了。苏大普。
好，我现在讲话都要经过脑袋思考。没关系，我是尊重、友善、包容各位同学们，我是个好人。我刚刚讲到哪里？我的记忆力就是我没有，不是，我就只能讲到这里啊。所以我现在要更谨慎，谨慎思思。我刚刚到底讲，我刚刚说我跳舞有进步，你看我连讲话都会忘记，我记舞也是马上就忘记。请问是练哪首歌？不告诉你。对，我说我有进步，是真的有进步，可能是就是在就是这高一的期间去社团，应该是有就是真的给我蛮大的帮助的。虽然还是有些遗憾，但是还是有让我得到很大的收获。对，连麻油都称赞我，我觉得很开心。毕竟麻油很厉害，我很高兴，我很开心哦。我知道，我有看，我很开心。什么东西？企鹅在讲什么？我不是服务生。反正就是，啊，什么？哦，你昨天没有看直播，不是昨天，前天没有看直播。反正就是，还是有收获蛮多的，就是这阵子真的有进步蛮多的，这努力的时间还算是没有白费的啦。嗯，我之前是每天都在跳舞，every day， 没关系。什么路？没有代位。不要，我不要当店员，我才不要当萨圈雅店员。对啊，就很忙，忙到炸掉。刀米，恭喜你考完会考了，耶！对啊，是蛮可惜，但是还是有得到收获。很开心的啦，恭喜考生复活啊！想当年，大姐我不是大姐，小妹我也是在那个如火如荼的考场。Hello， 学姐我学，哎呀，去年也蛮热的，我回忆一下去年。我去年一考完，道具组就骑着摩托车来接我，摩托车，因为考场离家没有很远，然后他就骑着摩托车来载我，就是除了那个培训以外，还有社团啦。对啦，虽然说到最后没有一个圆满的结束，但还是算钱，对我还是很开心。没有，冷气是开，真的不是要开那个吗？开那个，对。好，我刚刚讲的哦，就是那个时候道具组骑摩托车来接我，然后因为道具组三号那个时候出国深造，他很坏，他在我会考的时候抛家弃子跑去出国了。去年不是今年，去年。啊，他出国，丢下我跟道具组，然后我跟道具组，就他就骑摩托车载我，然后我们就去吃蒸圈，蒸圈，我们就去吃蒸圈。还真的 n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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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哎。我不懂为什么我女儿如火在考场如火如荼的战斗，没有啊，出国去玩啦。蒸圈，就是那个寿司。出国谈生意。出差，对，
真圈圈鲜，这样有 get 到吗？应该有吧。然后其实我也不太记得，可是我记得我会考第一天结束就不知道为什么莫名的嗨，你知道吗？很嗨，那时候道具组就一样是骑摩托车载我，然后我就他那而且那是第一天，根本还没考完，我不知道我要嗨几点。然后我就在摩托车上，然后就这样咻嘛，然后摩托车不是都会有风吹吗？我就觉得可以呜，就不知道嗨什么，然后结果根本没有考完。没有，是第一天呢。对，我第一天就很嗨，我不知道在嗨什么，就没有飞走。然后那天我后来也没有很认真读。你知道我那个时候，因为隔天是要考自然，对不对？我记得我在读生物，然后因为我之前就会写笔记啊，然后可是那天前一天来不及写笔记，然后想说哦，那我就把那个讲义剪下来，因为之前我拿了很多那个老师版的讲义，就是解答版，但是老师不会用到，所以我就给他拿来，然后我就把那个表格都剪下来，我那整个晚上都在剪表格，然后贴到本子上，然后哦，我明天就可以看，结果我明天也没有看。我那天都在剪表格，很好笑吧？好了，好哟。反正那一天也没办法读什么嘛。就是其实会考就是一个，哎呦，其实会考就是一个前几天就已经决定，大概前三天就已经定生死的一个东西。不骑摩托车，我要走路回家哦，很远呢。哦，对，我在剪表格，我在剪表格，然后涂胶水那样，好好笑哦。对，就是一个没有布丁神社有在准备，但是布丁神社哦，就是那个会考之前一直在补习，但是我觉得是我明明每天补习，但还是没有什么用。这可能是我的问题吧，就是因为每天都补习，反而太忙，就是没有时间好好吸收，就是太晚准备了。不过我也是，我什么时候开始上课？大概是寒假之后吧，就大概剩三个月的时候，而且我还是去那种大的补习班，就一间教室200多个人一起跟我上课的。那个时候每天都早上7点就出门上学，然后晚上10点回家。傻眼，我直接那个 level up。就我寒假的时候就有去，然后一直到会考，就是都有补习。对啊，所以我现在就没有补习，也没有时间。反正我每天都在跳舞。我每天回家就是觉得哦腿好酸哦，然后我最近就是因为一直跳舞，然后我的小腿肌非常的猖狂，可以下课问呢，因为而且他是那种就是冲刺班，所以基本上有什么就是他只是帮你复习问题，你在以前就必须解决。布丁先生成绩有变差吗？是有啊。就比较少时间，就比较没有读很多。谢谢家养。对啊，我的小腿肌最近变得很猖狂。我知道，我有那个，我对啊 ，level up 超多。我已经很努力按摩，就是我看我以前的那个照片上，我以前的小腿这么好看，就是他真的很猖狂。我跟你讲，我最近看发现。什么状况？然后跟你们讲一个好消息，就是我瘦了0.5公斤。最近一直在吃喝玩乐，然后我昨天量体重是瘦了0.5公斤，我的体重终于动了，终于。而且我小腿肌反正就很可怕，我找找有没有以前的照片给你们看。等一下，我找不到。我记得我以前很瘦，我以前有一段时间真的很瘦很瘦很瘦，跟现在差很多。对，这就是炫耀文。哦，我以前，来给各位看一下以前，票票。
对，他现在萝卜，没有续集。最近没什么时间出去玩，但考完再出去玩。我以前到底有没有化妆啊？谢谢阿 Kia 送我仙女的祝福，我以前蛮可爱的其实。路跑那个时候没有小腿肌，真的很开心。这是20184月14，已经过了两年了，好 Yuki 哦。没有突然翻到这个 Yuki 哦，其实也没有差很多啦，吧。哦，然后我之前还有，我还有两年前在那个有一天在逛街的时候遇到彩姐，可是真的太丑了，有点丑，不行给你看。突然翻到，我突然翻到我以前的照片，我来逛一下有没有我以前的小腿。就是我以前是有，就是大概小六嘛，那个时候很胖，然后后来就瘦了，就是我的曲线是这样。我在找我以前的腿。哦，好多布丁狗图，然后我之前存了一堆布丁狗的图。哎呦，你看我存了一堆布丁狗的图，觉得快乐。这大概是 N 年前，那个时候真的很胖，因为我一直吃。哦，这个时候已经是胖的阶段，我找不到我的那个，没有。我找不到我的小腿，不是、啊，我找不到我瘦的时候的照片。哦，有点久远了，这个有很瘦吗？哦，这个时候很瘦，小六五十吗？其实我有点忘记了，不过以前好像真的有破50过，但是现在没有啦。这样放大自己的腿是有点怪怪的。没有，我需要先找到小腿。没有，这个没有，这个是最瘦的时候吧？这有最瘦吗？差不多，这时候应该很瘦吧？我记得很瘦，还是我记错了？还有以前的牙痛照，哎，好可爱哦。对，我还觉得也怪怪的。这个时候，差不多是最瘦的时候吧？其实我也不太确定，大概吧。对啊，这个时候哦，腿怎么那么细呀、啊？哇，我好想哭哦！没有到三是没有肉了，是不是？我以前最瘦是最曾经最瘦是43.9。哇，我以前哭啊啊！勾到了，对不起。我是说，就是我体重稳定之后的最瘦。我如果现在只有43.9的话，我就是过瘦到爆炸。我现在在学校量都已经过瘦，那我如果43.9，而且重点是我那个时候最瘦的时候不是学校量体重的时候，所以这个体重记录没有被记录下来过，我好难过。等一下哦，真的很瘦啊！你们看一下哦，我看一下，我找一下，还有没有别的？后来好像就是会考，就一直吃，就变胖了。哇！我以前。我找到我最瘦的时候了。哦，没有，看错了，那是我啊，不然是谁？哇，这是以前的照片呢。哇，这个有在我的那个吗？有在我 IG 吗？
其实我忘记了。是哦，对，我以前好像考试前一次，其实我有忘记了，但是我还记得我会考也有减肥过。什么？两年前刚就是那个8月26的那个时候，林博威啊，好久好久以前 ，N 年前。哦，我以前腿哦，我以前腿好细好白哦，什么东西啊？给你们看这个，可是我脸很丑，所以遮住。我以前腿好细哦，我最近真的晒黑，你知道吗？我最近因为我体育课，然后因为体育课早上第一节，然后我每次都很晚出门，因为又睡很久，然后就很赶，然后就去，然后就又忘记擦防晒，然后就晒了整天，然后最近就越来越黑了。对，我以前都没有在运动跟出门，我以前都没有在运动，真的，我以前都没有运动，怎么那么瘦啊？我不要理你们套话，还有草莓酱，然后现在就变胖，现在就是。小腿肌很猖狂，猖狂的小腿肌，给大家看一下。我们刚刚看的那个，真的，我现在就变胖了，怎么会这样子？你们自己看，变胖了。算了，其实看不太到，没关系。对，目前不一定是小腿肌猖狂然后变胖，但是以前呢、啊，我打算呢，段考完要来做一件事，做很多事情。没有，我段考完我要瘦腿，还有美白。好了。不知道，我不知道啊，就突然掉体重，可是我们就在吃，于是我们就要进入今天的正题。我刚刚还有什么事没讲吗？好像还有很多，可以做瘦腿运动啊。我觉得我现在已经做起来，因为我现在体力变得非常的好，你知道吗？我现在很厉害。我刚刚讲到哪？哦，然后好，就是 Pudding Sensei。然后我在 Bellflower 练习的感觉是他们都很认真，对，谁不认真？然后不要再然后了，不要套我话 ，No No No， 他们都很认真。因为其实跟那个 Daisy 跟 Bellflower 比，我们 Sakura 是比较 peace 的，我们团员组员都一致认为我们是比较 peace 和平 peace land， 没有人不认真，没有，对，是有差，就是我们很 peace， 没有，我没有乱讲。有啊，熊妹有进步啊，我们很 peace， 我觉得进步幅度最大是我们啊。对，就是相对来讲，我们组就比较和平，就不会像其他组员，就是不知道你们有没有听过其他人讲，应该有吧？大家最近都在就是分析这件事情，就很 peace。对啊，就是可能其他组可能会这样讲不太好，就是比较。严谨，这个词不错，比较严谨一点，就是会有个，就是可能会有带头的人，
不是火爆，没有没有，是其就是他们会有带头的人啊，但是我们可能就是比较偏向，就是没有一个很带，不是没人带，就是也是有啊，就是小型，但是组长们，但是我们会主要是这个就是统治跟治理的概念。我今天来教各位公民，我刚刚学到的，这就是民主的概念。我也不是说他们很不民主，只是相对，对对对，相对来讲，不是就是只是一个范例，但不是真的这样，你懂吗？不是真的很严格之类的，就是呢，这就是也没有到集权跟共和啦，就是统治跟治理，治是不是反的？就是对，就是会有人盯着这样子，就是治理嘛，治理是就是上下有沟通的，但是统治就是上对下都有啊，都有，反正就是一个这样子的概念，你懂吗？就是我们比较共和一点，他们比较会有一个人带头，但是我们是尊重每一个人的意见。我也不是说其他组没有尊重每一个人的意见，但是我不知道怎么解释，你们自己体悟。你们自己体悟。对，然后所以他们那组就是相对来讲比较严谨，然后他们也是很就是学舞的时候很仔细，就是可能就是哦，不要再救世了，对对对，无为而治，让人民休息。就是对，大概是这种感觉，你们懂吗？如果你们懂就懂，不懂就算了。好，我没有，对，我们是老子学派。我们是那个就是大爱。大爱，对，谁最凶？没有，不说。好，我刚刚讲到哪？哦，然后他们很仔细，他们对舞蹈动作很仔细，也没有到法家那么严重啦。他们比较仔细一点，就假如说，一个动作，可能如果是我们这一组，可能就不会，就是对一些细节可能就没有这么 care。这样好像讲很不仔细，就是有他们会非常就是我们注重细节的程度是100分，他们是150分，满分是100分。这样我才不会讲的我们组不 care， 对，不是没在管，也是有，但是就是一起好。再聊普林先生到 Bellflower 的两日感想。就是但也是通常都是那些人在问，那些人就是算了。不是不一样好吗？不一样，不准说我们樱花组不好，给我去投票，不要惹我生气。对，你讲到重点了，他们在乎的是整齐一致，就是要很严谨的，但是我们这一组我们没有不整齐啊，他们那个时候我们在练的时候 Bellflower 大家也说我们 Sakura 跳得很整齐，但是我们注重的是另外一种，除了整齐之外还要有魅力，就是我们要舞台魅力，就是我们相较于别组不一样的地方，没有各自可爱，各自有特色，不准你这样说，我们是有团结的力量，团结力量大。
不是，不要乱讲话。他们也有他们的舞台魅力啊，只是我们追求的是我们给观众的感染力，就是观众看到我们就会觉得很开心，就是觉得 Sakura 真的是非常非常的可爱，非常非常的有活力，你懂吗？好，就这样。我生气了，不要再这样子说了。我真的是越描越黑。我决定了要转移心情，我们现在呢就要进行今天的正事。我不要理你们，你们自己领会。我不要理会你们跟我玩文字游戏，你们懂就好了。不要生气，不要生气，不要生气。开始，今天要玩什么？十点半，今天是礼拜天，我就没有玩十点半了。哎，我想起来，我上次段考前也在玩十点半，是不是？哎，是不是？我上次也在玩十点半。好怀念哦，怎么哈？我们玩那么久了，已经过一个月了。我要玩十点半啦，怎样？奇怪，道具组陪我玩十点半，那是你活该。道具组的，反正我不想跟你们玩文字游戏，那就要玩扑克牌游戏，还是玩看书好？不要，好累哦。谢谢爱子送的眼睛的当中，对，这也是复习数学，学习加法，要保证不是会考，保证段考当天那个加减不会失去错误，出现错误。玩什么看书啦？奇怪。来吧，各位同学。哎呀，我之前那个垫子不知道去哪了，没关系，我忘记了。不要不要，我现在是口误。我上次好像真的都把运气用光了，这样可以吗？哎，这个游戏不错，可是这样很难玩，这样不是。不是很好玩，有啊，有选择，也有多选，也有填充，其实都有啦。道具组，你去哪？哦，好，你回来了。有没有人没玩过的？没有。有人没玩过吗？没有。开始吧，各位同学。初恋吧，第一位勇士，四号同学。喂。来吧，各位同学，不会玩的就看一下，你就懂了，大概看几次就会了啦。我相信你们都是跟我一样聪明的，伴随偶像。我是智慧的。我刚刚把东西都弄掉了。开始喽，准备了吗？三、二、一。你看，一、二、三。是杨杰，你又是第一个，你怎么又是第一个？哦哦，谢谢谢谢本王提醒我，我差点忘了，嗷嗷嗷，哦，好久没有听嗷嗷嗷了，打个昏睛咳嗽，嗷，嗷嗷嗷嗷嗷嗷，牺牲者请出列，等一下我找一下，嗷嗷嗷，嗷嗷嗷嗷嗷嗷。很像狗狗。等一下，找不到。嗯，哦，有了。好久没听了。一定要配温开水。开始吧，杨杰，战斗开始。一定要配温开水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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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别洗澡，不是刚凉凉的就好。
失败。问开水，问开水，嗷嗷嗷嗷嗷，问开水，问开水。咳嗽，嗷！口煞飘，口煞飘。好了，开始了，开始了，开始了，来来来，我先放杨杰的一张，再放我的一张，然后就要砍牌，对不对？这个放这里 ，Go！ 等一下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我转过去，我先预备，好。好了。确定吼？你这个不专业道具。留了。补。半。四点半。应该补吧？我直接帮你补了。拜拜。啊，第一张纸已经没了。我直接是抽到半点，半点也一。放线有效，谢谢，恭喜我们第一位牺牲者。No way！ 又是这首歌。哎。大娘哎，就好。下一位，谢谢杨姐。一定爱配温开水。对对对，真的是抽十让人直接挂掉。五，我方便有效。打个呼机咳嗽，嗷嗷嗷嗷嗷。三，二，一，温开水。一，三，四，阿基拉，口哨飘，阿基拉，牺牲者请出列，出列吧，阿基拉，决斗，来吧，认命吧，孩子。命运已经决定好了 ，Go！ 好了。来，要吗？要吗？他补啊。嗯，他就写来。说不定他是刚刚就已经写了，你确定吗？来就是补，对。方便有效，少金发在我这里啦，八底在家啦，八底在家啦吼，差一个啦。一两年两个就好，大嫂就爱加少金，温开水，温开水。温开水，下一位，哎呀，去啦！温开水，温开水，别提早，不是讲凉凉的就好。完蛋，我用太用了，用掉太多运气。没有，我没有跟特制组 PK， 我再也不要跟他 PK 了，拒绝往来户。哎呀，去啦！对，我也在浪费运气。你有帮我算平均胜率哦？一。哎，黄鱼，好久不见！一有一一，怎么样？三、二、一，绿冠，牺牲者，牺牲者，傻眼，谢喽！我以为你很认真嘞，你这不认真哦，惨了！来吧，开始吧，要认命啦，加油！帮你加油！好。好啦，漂亮，不补，不补。漂亮。哦，半，六点半。还要补吧，应该还是会补吧。有这个要他决定。好吧，六点半要补吗？
扫涂爱食扫净，一定爱配温开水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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一定爱配温开水，温开水，温开水，温开水。三点也赢，哈！谁叫你要补牌？如果你刚刚不补，我就输了，哈哈哈哈！咳嗽，嗷！中啦！耶！对，邓小泉有很多运气可以给我用呢。怎样？邓主做出一个我完蛋的那个手势。好了，下一位勇士，欢迎。凉凉，那酒好酒太多了。三，不要诅咒我。三哦，三，准备好了吗？三、二、一，嗷嗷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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嗷！又是杨姐，我这是算上一位对不对？阿华，阿华，阿华来吧，来吧，阿华。你准备好了吗？打扫都爱吃扫净，还没。一定爱配温开水，一定爱配温开水，一定爱配温开水。顶尖对决。一定爱配温开水。他之前不是有赢过我吗？温开水，温开水。啊，他是怎样？下都断线了，是不是？他下要断线哦，他有出现，要那个什么，要出声，不然我以为你下要断线。好了，你好了吗？你要补吗？补，就是半。不着急，作弊，作弊。我自己两点。我一定可以抽到八点半的。你可以补过五关。哦，对耶。谢谢。我不播了，倒一组。可是十点半就没了啊。不要，你要什么犯啥、啊、快点说哟，我要下一位了。下一位是某盖一树，某盖苏诶，哦，某盖苏诶布丁。对，那个是犯傻。好啦。好神奇，你这运气用完吼，你下次就会。没事。我只是说你可以去签个乐透啦。签十根。你刚刚抽什么？十跟 Q 哦，十跟十二啦，给你报名牌好吗？来吧，四，四哦，是吗？刚是四对不对？只中一个数字，那你很棒耶！三、二、一，对，他已经去用光了。一、二、三。来吧，怕爆了吧？放屁
有效。来，要吗？哎呦，有什么啦？不不，所以我不能看的。我可以看。对不起。那我可以自己抽几台。你装下来打开。九点半。赢了啦。Yes。哇哦！方便有效。谢喽，拜拜，爱死。谢喽。我现在80%的胜率。哎，爱你帮我口罩。嘿嘿，好了，下一位。四，来吧，各位勇士们，加油。没有肌肉，来啊来啊！四，这样你有肌肉、哦？我知道啊，我会啊，我会这样，会这样。你就拉起来。四，不是我手没有肌肉，都在小腿上，因为我一直跑步，一直跳舞，一直动小腿。好喽，三，一。我小腿筋，你们可以看那个啊，之前有好像跳，上次跳啾啾啾就会有一个小腿肌。嗯，在哪里？一、三，阿米，来吧，终结啊，终结一波。有照片呢、啊。阿米，来吧。天真，谢喽！一二三，好了。真的假的？好惨耶！有吗？所以你要补吗？九还是八？哦，应该是半。哦，我很聪明哎。3:30，3:30一定还会补吧？5:30，5:30，5:30。搞不好可以不补吗？搞不好雨爆啊，对。那我也可以退回去啊，反正都一样。还要补，5:30，拜拜。就是九，一点也一。方便有效，恭喜7:30，大不也输啊，反正命运早已经决定好了嘛。下一位，又是我怎么会这么死？天阳阿明哥，猪猪你哦，谢谢阿华送的嗨，我刚刚几四四，好，六四，对啊，我已经弄到四，三，二，一，怎么开局不错，一二三，新人，又破音，我想喝水，谢谢。战斗吧，企鹅！说到企鹅，大家票投撒库啦！好，哇！要投票给撒库啦哦！不投就是 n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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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哦！欢迎
快点投给沙库拉，沙库拉的大家企鹅要当企鹅。五棒，你们很棒哦，要多投沙库拉，我想穿企鹅装啦，拜托 please。 还要补吗？哦，九点半。一定要配温开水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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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温开水，温开水，温开水，温开水。我是八点。哦，啊！哦，九点。好呀。我现在剩半根一根，哎，算了，我已经乱掉了。我现在九点，一就好了。鸡或半，哎，对，半点就会一。谢谢大家，对今日精华可以剪一下这一段。抱歉企鹅，你的运气很好，但是还是没有我好啦。没有，谢谢大家送我的礼物，哇！有没有下跪的礼物？没有，没有，没有，没有。下一位，下那位。太快乐了，不行，这样我断考会一直猜错，怎么办？完蛋了，没有下跪，什么范例？家嫂都爱吃扫帚，一定爱配温开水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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烟牌，烟牌，温开水，温开水，温开水。七分之一是不然动的。三。三二一，谢谢空白，0.143，泡芙大叔，泡芙大叔，来吧，来吧，加油！我在为我自己加油，没有了 ，Go。来吧，决斗！谢谢小啾。二半过五关吗？不知道，我觉得应该是没有什么机会啦。我刚讲了什么？谢谢小啾送的枫叶。拜拜。我几点啊？四点。方便有效，乱讲一通。拜拜。拜拜。对，我今天一直送食，把我一直送幸福，送幸福。下一位勇士，还有谁没玩？快点出来，我们要继续送幸福。对，我今天送幸福，谢谢泡芙大叔，我要继续送幸福。方便有效，一，组委今天有要加码吗？没有。一哦，好，3、2、1，黄鱼，哎呦，我粘了一张牌，这是什么传说中的神力？哦，谢喽，黄鱼，来吧，黄鱼。我不要。来吧黄宇，你第一次玩对不对？ Go。 好，
好的。怎样？怎么拍？怎样？很大是不是？就是啊，半，对不对？半哈，半。补吧。方便有效，不要乱讲，我怎么可能会输？我好像把话讲得太早，太早，没时间等你研究了。因为你们刚说一直出现啊，刚一直出现就是半呐、啊。如果是半，就是一直补啊，然后看你运气好不好。看我什么、啊？还是补一下吧，补两个一点，过五关吗？没有记号啦，我觉得应该不会过五关，六点，还有两张，机会很小哎、欸，除非你就抽到二这种的。对啊，说的也是。来哦，来，拜拜，就拜了嘛。我六点，谢谢。抱歉，黄鱼，你第一次玩就让你输了。哎呦，踢到了，什么德国的隐形眼镜？那是什么东西？赌神的梗。哦，我没有戴隐形眼镜啊，我视力很好。什么11万美金？这里黄鱼，现在英国人做阿华是不是？那阿华这个运气很好哎、欸。这我没有看赌神，我自己就是，因为我对自己很有信心啊。我是一个有信心的孩子，先要爱自强那面的心。我是有信心的孩子，下一位。你等下出门，然后就中了头。谢谢黄鱼，谢谢爱吃川拉面的熏。有好大哦！怎么都那么大、啊？我一直看哦哦，我先洗一下好了，不然我刚好像不小心，我用那边，我好像不小心弄出太多牌，好像好多七跟八哎，完蛋，很可怕。我用刚刚用过的。哎呦，我人那么好，怎么一直那个？一，谢谢谢谢爱之小外面的勋，谢谢旅冠。对，所以我刚洗了牌。一哦，快点。再喝一口水，太激动了。好了，三。一，还没有玩过是谁？小猪玩过吗？我忘记了。哦，小猪有玩过吗？我有点忘记了，好像没有，对不对？还是有？今天没有。今天没有。好，来吧，小猪。还有 Ben 还没有玩。还有谁还没有玩？直接出声，我等一下就会安排您的用心权。对，安排您的没事。好了。我也忘记了，有没有人在记？对不对？安排您输。9-1吧。Ben， 还有 Ben 吗？剩 Ben， 还有人吗？还有人哦，扭到脖子。要补吗？米优 ，Hello 米优，叫什么啦？你说我脖子扭到，没有，他只是闪到一下而已。你竟然还没玩到？哦，卡住了，卡住了，还没有玩到。你不专业，有啦，还有 Ben 跟卡丘，对，好，先Ben， 然后再卡丘，快睡着了。OK，
我要等到花儿都谢了。要不要玩排迷哦？我们今天晚十点半。怎么会忘记来看？所以男犯全部澳斗，全数澳斗、啊、所以阿华是女犯，哇，这个反逻辑。他说要补完了。哦，没关系啊，你也可以玩。不会，不会输的、啊，已经有赢的先例啦，怕什么？阿瑟嘞？要补吗？没有，你要挑战，因为今天只有一个人赢。这个大秘密被在今天被公开了，已经成为众所皆知的事实。不是，所以要补吗？啊，小猪嘞，他是被吓到断线，吓到滑出去。哦，他说要补，对不起，七点要补哦。他说要补吗？那就没啦。那我也是七点啊，谢谢你哦。哦，那就拜喽，拜拜小猪。如果他不补，就是我输哎、欸，差一点点。不会啊，补点了。你没有我哦，没有。我说如果我补的话，下一位是 Ben。笨蛋是卡丘，还有人要报名下一位吗？有吗？快点把它玩完，差不多，刚好玩完，差不多。谢谢爱吃小那面的熏。啊？什么？玩排队啊？玩十点半？小易会玩吗？我来会会，你们会会。放箭有效。现在的盘应该剩蛮大的吧？哎，米叔叔，早安，早安呢、啊？什么杂鱼？小心变米饭，不补了。这我很有压力，不行，我还是要补啊，因为我。你打开你就。一定爱配温开水，爆了！一定爱配温开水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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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别提早，不是讲凉凉的就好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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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。有啊，你排下一位，排下一位。哦，那个小一就是十点半，就是加起来不能超过十，就是十点半是最大啦。啊，你看一下应该就懂了。哦，那我再解释一下好不好？我怕有些人不懂，快点录下来本集精华哦。布丁现场教学十点半玩法。好了，我来教学一下。教学一下，好。教学时间来啊，各位同学们，今天布丁神社要来上课哦。但是今天布丁神社没有要教舞蹈，今天布丁神社要教大家如何玩十点半。那十点半很简单的哟，如果大家有玩过二十一点的话，相信就有相当的基础，可以进入我们十点半的未知新世界耶、那如果你都没有玩过的话，没关系，今天让布丁神社教你如何在几分钟就学会十点半。好，首先呢，玩法呢就是我会一人发一张牌，我先看一下，一人发一张牌，然后呢会让你们，会让我们一起看牌，就是你看牌，你是二，然后我看牌，然后我是十，我故意的。好，这样你是二，我是十，然后你一开始不会知道我是什么牌，然后如果你是二，就会选择要补，因为十点半才是最大，你就可以选择你要补。假如说你抽牌抽到的是三，所以现在就是五点，然后五点。你还是觉得不够大，因为就是中间差不多就是这样，就是中间数字。但是如果你还想要补，还是继续抽，也可以不补啦，就是要看运气。
然后这个 JQK 都是半点，所以这样是五点半。假设你觉得这样够都不补，然后就换我翻牌，然后我是十，这样我就赢了。那假设说你今天又翻牌，你翻到四好了，我改一下我的牌，我的牌现在七，你翻到四，这样你就是九点半，九点半，那你就赢我了。那还有一种玩法就是，你抽到现在这样五点半，然后你再抽两张牌，这样加起来如果还是低于十点半的话，你就是过五关，你就赢了。好，懂了吗？不懂就算了。好，好的，有点累。我刚在哪？卡丘吗？卡丘吗？卡丘出力。两方都过五关的平手啊？是吗？没有、啊、过关就是对方过关他就赢了。哦，对对对，好，那个卡丘来吧。啊，刚刚还有谁？卡丘、小厉害的是谁？谁要玩卡？我刚怎么样？现在重弄也没。我看到我的又不是怎样，你奇怪，不要扰乱。也是不负的效益呀、啊！哈哈，我就是其实不用玩了啦，你知道吗？你到底好了没？啊？搞不好还有机会啊！我觉得不用玩了啦，补还要补啊！嗯嗯，开始哦，你都不讲一下，有他说补啊，七。你那样笑，他一定补到底的啊！啊，来啊！说不定是我激将法、哦，我其实很少，然后故意在那骗你。但是我还是抽到十的啦。打工回去咳嗽，哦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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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你又在计算了。是没错啦，但其实也是可以玩一下，我觉得也是可以玩一下心理战，我们之后可以挑战进阶版本。为什么不给你？因为刚发牌的结果就是这样。你为什么要偷偷记牌？反正你不会玩一下。好，下一位小易吗？没有啊。哦，剩几张了？四张。啊，好紧张哦。那这个是蛮那个的。就很等一下不用这你就好了。哦，好，来，那这个就放在上面，这个是刚刚的那个，有洗过了。好，开始。难道真的没一个生气的？笑死！不要是针对阿华啦。没有，有那个有加的，有加的。要补半点，五点半还要补吗？没有啦，对，也是中。还有谁没玩？有吗？还有人要玩吗？还要补吗？还要再好哦，六点哦，还有米收收哎，好，还有哇，旅馆记得米收有没有感动一波？再来。拜拜，这样是十三点，我是三点，好了，你收收，你收收，哇，好，好了吗？笑死你了，就他跑走了、啊。我们青蛙好孩子不玩这个。你好了没啊？好了，看过了。噔噔噔噔噔噔。现在是演技大考验，究竟布丁到底是抽到什么数字呢？究竟是演戏还是真心的呢？他不服了。一定要配温开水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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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温开
有效。傻狗回去咳嗽，嗷嗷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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嗷！下一张是什么？怎么又是十？那下一张又是十吗？没有，下一张是七。下一张，好，没有作弊哦，没有作弊哦。好，再洗一次。还有刚的，还有人没玩吗？小玉说还要挑战一次啊。可是我们时间不足。好啊，看还有谁没玩到。对啊，还有谁没玩到？就是大家都先玩一次。好，没关系，他没玩过就再给他一次机会。谁没玩过？都玩过了，都玩过了。啊、小易要再挑战一次啊！可是他刚玩过了、啊。他要再挑战一次啊！不是啊，大家今天只有一次机会啊。OK。还有谁没有玩的？对，还有谁今天没有玩的？我。你不要，我不想跟你玩。啊，来吧。哎，七月要有要吧？下次小易下次再玩，礼拜日会玩游戏，下次再来。就是因为时间的关系，一个人一天只能玩一次。还有人哦，命好，命，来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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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呜！温开水，一定爱配温开水，一定爱配温开水。是是笑你谁？好了好了，我刚刚有洗牌，我刚刚有洗牌，我刚刚真的有洗牌。你要倒带看一下。有，我在你们面前洗牌。来啊！来哦。半点又是半点，两点半。来，七点半。嗷嗷嗷嗷嗷嗷嗷！还要补吗？精华。我们要剪一下今天的精华。哎，怎么可以这样？对不起，迷欧，我小声一点。还要再一张？对啊。哈哈哈哈哈哈！跟你们讲，听听这个剪辑，刚刚不是在剪假的好吗？不是，不是，我刚刚也不知道为什么要笑，我就突然笑了一下，然后我就是觉得越来越好笑，然后不知道为什么就觉得很好笑，然后就一直笑，但是不是真心的笑，就像我现在也一直笑，我不知道我在笑什么，反正就很想笑。妈妈说可爱的女孩子不能信，我在这边戳到笑点，好。哎呀，命这么大，晚安。谢谢龙爱死，我考完也会很开心啊，又考完了。完蛋，今天各位看了这个直播，就发现布丁真的很可怕，就不敢推了，怕以后被欺骗，原来是诈骗集团之类的。还有人没玩吗？快点哦！来啊！对，我今天只输一把，就是阿华啊。阿华可以指定。今天是史上胜率最高，几个？我比了几个？有没有人记得？14个。两一就好。啊？什么 ban？ ban 有玩过吗？我失忆了，对不起。我脑筋与脑的部分，我忘记了。Ben有玩吗？我记得，还没吧？那就再就玩吧。对啊，有啊，我记得有啊。对啊，有啦。谁误导？还有人没有玩吗？9-7，为什么你们记得比数啊？你们是什么布丁赌徒？布丁那个，我刚才原本想要就是讲那个球迷，但是我突然想不到。9-7是你赢啦、啊。对啊，我现在不是阿华一场啊。对啊，我知道，我
我说我刚刚有想讲球迷，但是我想不到就是可以代表的我这个的词。球迷，赌迷，赌。啊，他有赢哦。哦，你耶！我刚刚有输吗？什么？好，回去看重播。哎，问三号啊，三号应该知道吧？说不定三号刚也没在看。没有，他一直没有在看。但有吗？哦，对啊，你是对啊，加三，对啊，我记得啊，他七我六啊，我加三，我很强哎。对嘛，我今天有赢，我今天有输阿华，对，来吧阿华，哦对啊，我没有装输吧，我有装输，是故意输的，没有我忘记了，反正刚刚发生什么事情我都不太记得，不要犯傻，是要装可爱，不是要装丑的好吗？犯傻是可爱，不是丑，禁止丑。有啊，可以啊，现在就来唱。好，谢谢。等一下，喵喵喵，好久没唱喵喵喵了。哎，我今天可以跟他们一起合唱。等一下、哦，你喜欢丑的布丁，我不喜欢啊，奇怪。来吧 ，no no no。对啊，我今天大杀特杀，可是我今天只有演一次戏，我不要兔子，我可以适当的拒绝，我们可以适当的拒绝粉丝的要求，嗯，谢谢爱吃小菜变成熏，嗨，我可以适当拒绝粉丝们的要求，对，只能可爱的不可以装丑。你让我输，我已经很羞耻了。说的也是，我先唱歌。来了，对我对兔子有强非常大的阴影。好了，来了，先唱 no no no， 好可怜。有吃，头发，这太像了，
阿华，阿华，那个，阿华，他刚刚说要干嘛？阿华，企鹅丁哦，不是什么企鹅，兔子。那他现在不是改企鹅？啊，改了。到底要什么啦？企鹅丁。然后，我要听那个，那个有一个卡通哦，《企鹅家族》。我小时候有看过，但是很久了。冰谷，冰谷。好像没有很多次。苹果，苹果，今天的直播就到这里了，大家拜拜。苹果，苹果，什么？我也很努力拉票，好吗？你干嘛这样子说？今天的哦，对耶，你好聪明哦。Hello， 喵。我只是做个 wink 而已。一定要这么搞针对吗？谢谢。我刚刚干嘛？我刚好我刚刚讲什么？我刚好像有一件事情要做到，我忘记了。算了，我来念榜了，各位。哎呦，苹果，苹果，苹果，第十名是水锤，第九名是铝罐，第八名是咪嗖嗖。第七名是卡丘，第六名是艾斯，第五名是阿基拉，第四名是命，我快要沙哑了，第三名是阿米。第二名是爱吃潮那边的熏。好了，最后是我们的第一名，第一名是本丸。今天的直播就到这里咯。
次的直播时间是礼拜五，又是礼拜五，因为我礼拜三要断考。好，不要讲那么多次，我知道。谢谢大家今天来看直播，下次见喽，拜拜。